第三是几天来我到洗手间发现进来的人呢，用手帕或咳嗽声，用手帕打或咳嗽声，便问他们：你们进来这么做是什么意思？他们说厕所里有森林，是告诉他们一下，让他们躲开，是这样的，是的。这个佛在戒经里面说的。所以出家人进这个洗手间呢，3弹指，在门上敲3下，通知这个里面有无形的众生，我们看不见的，也许他们在里面通知他们让他们离开，这个是对的，还是3弹指好。